来看巨星汤姆克鲁斯，我们都不陌生。他得过的三座金球奖讲座，现在他宣布全部退回，是美国影视圈一致抗议金球奖丑闻里面最震撼的一集。你知道是哪三个片子吗？包括了1990年的《七月四日诞生》，1997年的《征服情海》，还有拿下两座最佳男主角，2000年的《心灵角落》拿下男配角奖。金球奖争议是因为评审团队好莱坞外国记者协会90名成员当中，20年呢几乎是全白人，全白的这个阵容里面种族单一，同时又爆发了性骚扰丑闻。我们也知道知名的女星史嘉蕾·乔韩森，她透露她从来不参加金球奖任何的记者会，就是因为这个成员里面有人直接性骚扰她，不断的口头问她性方面的问题。她怒轰这一帮人叫做好莱坞之狼哈维·温斯坦的羽翼同伙。Golden Globe Awards， 身为好莱坞第二大颁奖典礼的金球奖第78届2月底才刚刚落幕，在疫情之下第一次以纽约和洛杉矶两地视讯连线方式举行。然而在荣光的背后，金球奖面临开办近80年来最大危机。So inclusivity is important, and there are no black members of the Hollywood Foreign Press.I realize HFPA, maybe you guys didn't get the memo because your workplace is the back booth of a French McDonald's, but you gotta change that.好莱坞外国记者协会 HFPA 是金球奖的主办和评审单位，由87名住在南加州的外籍记者所组成，包含国际资深电影记者及欧洲媒体人，却被踢爆团队全白，缺乏种族多元。HFPA 前主席伯克也是组织中44年的资深会员，4月份遭爆料曾经在 email 里形容黑人的命也是命运动，是种族仇恨团体，遭到董事会开除会籍，但是已经止不住外界的不满。除此之外，还涉及性别歧视跟性骚扰。女演员史嘉蕾·乔韩森就表示 ，HFPA 的几位成员曾经问她有关性方面的问题，已经构成骚扰。这也是为什么她多年来都拒绝出席他们的记者会，甚至形容这个协会像是好莱坞之狼哈维·温斯坦的党羽，要求进行改革，否则会背葛这个组织及金球奖。演出绿巨人浩克的男演员马克·鲁法洛获得金球奖迷你剧电视电影组影帝殊荣，却在社群网站上表示对奖项无法感到骄傲或开心，除非机构有所改变。I think we're seeing the movement going beyond movement of protests, and there have been ones for various forms of representation and diversity. We're seeing now movements against sort of a bullying culture that is quite common.In Hollywood, in the Hollywood industry, HFPA 和金球奖所引起的争议如雪球般越滚越大，宣布要改革。今年9月起，要增加一半成员的名额，加入不同种族和背景的人士，不再限于纸媒工作者和南加州的圈内人。更承诺，改革计划的主要目的是要加入黑人成员。只是外界并不买单，因 Me Too 性侵风波而成立。的组织 Time's Up 基金，还有超过100家公关公司公开批评影视业者华纳，串流平台 Netflix 以及亚马逊工作室也表态拒绝参加 HFPA 相关的所有活动。最致命的一击则是来自于巨星汤姆·克鲁斯。阿汤哥凭着1990年7月4日诞生、1997年征服情海拿下金球奖两座最佳男主角、2000年心灵角落再抱回最佳男配角，现在把这三座奖全数退回。 NBC bosses dropping their broadcast of the HFPA's annual Golden Globes prize giving next year amid the backlash。 美国全国广播公司NBC 从1996年以来就负责转播金球奖颁奖典礼，现在加入呼吁改革的阵线，要给他们一年的时间做出有意义的改革，不转播下届79届的典礼，金球奖最快2023年才能重新回归。Is a huge bombshell. No one saw this coming. This was shocking news.
针对金球奖和 HFPA 的声浪越叠越高，有待整治的还有接受剧组招待、疑似收贿的贪腐疑云，以及在奖项入围分类和实际获奖分配被指责偏颇的问题。如今影视界和诸多好莱坞明星发起挞伐，失去媒体和星光的加持与信赖，金球奖需要彻底改头换面，才不至于让70多年的地位崩解。 TVBS 新闻综合报道。